表演者郭德纲、于谦。刚才是高峰，真卖力气，是，话筒都湿了。至于不至于？哼，这也太没，还至于那儿都湿了吗？您这有点过分了让咱们休息一会儿，啊！换上我们哥俩来了。对了，我们再说一段，站台上说相声的时候是最开心的，美呀、因为我干不了别的，我是个废人。你看怎么叫废人呢？说相声、唱戏，做个节目是还行，这挺好的嘛。拍戏都不行。拍戏，这些年我拍这个戏没有卖的好的。你太客气了。看人于老师，怎么了？于老师那个去年还拿影帝，嗨，这侥幸。澳门啊拿了金菊花奖，谁呀？那叫金莲花奖啊，一样啊，不一样，不重要差远了。啊。那行，嗯，拿个影帝，嗨，就值得人家羡慕。是吗？回家来，郭麒麟还说呢，说什么你看我也演戏，你看我师傅于老师拿影帝，啊？觉得惭愧。我说嗨，你大可不必往心里去，是吗？你拿不拿影帝，你也是我儿子。啊，我怎么听着那么别扭啊？这话，啊，这好像把我也给绕在里头了。这就是你心脏。我我这句话写出来打到天边去，我也没有毛病，哦，对吧？你过分解读那是你的事情。我倒过分解读了。对，当然您演戏演得好，那是不争的事实。您这算捧我，我演不好，你也没有，真的。是吗？你要说相声啊，这段相声我能做主；是啊，你要说书，我自己能把这故事一人说明白了。可以你演电影去，那是人导演的作品，啊。他让你这样，让你那样，那是人家的要求，哦，对不对？发自肺腑的不爱这个。不喜欢。再一个了，我说相声多多少少算是能吃饭，有点成绩了。人不可能哪儿都好，哦，那没有王法了。好，你在这儿也好，你那行业也好，你都好，那不行。不能够。好，又说相声，又拿影帝，那必遭天谴。我招你惹你了，这个当然了，这个俩人出身不一样。这还有出身什么事？你看啊，举个例子来说，郭德纲打小说相声，一步步走到现在，有的人喜欢郭德纲，有的人不喜欢郭德纲，这很正常。于老师一路走来，几乎人人都喜欢，这也是大伙儿捧，哎，从来没有人骂谦儿哥的，少。为什么？这还分析过吗？这就出身背景问题哦，啊！我们就是个普通人家的孩子，人家不一样，我呢，大户人家呀。嗨，谈不到大户人家，哪儿有？他家里边那个出身那根本不一样。人家如果不说相声的话，也会生活得很好。嗨，我们倒是不指着这说相声，我要不说相声，我就得饿死，我干嘛去？没得干。人家家里那都上流社会，还上流社会呢，他们老太太，谈不到他们老太太啊。他母亲，我是真喜欢上他们家去。是吗？呀，老头老太太，哎呀，有时候你们看我在台上说着玩呢，真是说着玩。见着他父母跟见我爹娘是一样的。这老两口也是亲热人儿，上家去一吃饭，怎么那么好吃呢？会做饭。尤其老太太的手艺，老太太弄那羊排怎么样？哎呀，那口感，跟炸素丸子似的。羊排弄出来跟炸素丸子似的，嘎吱吱嘎吱吱，脆的。老太太弄那烧鸭，啊，跟炸素丸子似的。全炸素丸子。老太太弄那烤鸡，跟炸素丸子似的。哦，老太太炸那素丸子怎么样呢？我不爱吃素丸子，哎呀嗨，那就是不怎么样啊，这。但是我喜欢上家去啊。老太太也退休了，老头也退休了。啊，对，哎，老太太当年那个上班的时候，在这个法院工作。哦，在法院。他母亲是。老爷子是在银行上班啊，这倒正常。他父亲在儿童银行，当这个行长。儿童银行。对，干嘛的呀？这是儿童银行，就是存零钱的地方，都存钢镚。小孩有零钱了，3分5分的，上儿童银行去存。啊，专门存这个。临了，他父亲在那儿
当行长，就是头啊，哎呀，尽心尽职责。那也干不了什么事儿。哦，好家伙，大伙儿说这个老爷子在这当行长太棒了，怎么个好法？没见过这么认真的单位领导。认真是怎么讲啊？你看，比如说每天他都要进行反恐训练，这不是撑的吗？这不是，就存一把钢镚就反恐训练呐？万一来伙歹徒，咵扛走一口袋，国家损失20块钱，那也就剩损失20块钱呢，对不对？所以必须防患于未然。这也得防着。每天上午营业啊，上午营业哦，正常。哎，中午吃完饭，午饭之后，老爷子就把员工叫到一块儿了，干嘛呀？防止有歹徒突袭。哎呦，我们要开始反恐训练也不是谁这么不开眼啊！先要练习卧倒，卧倒啊！赵姐，哎，躺这儿来，躺这儿。对对，孙姐上这儿。哦，刘姐你躺这儿，怎么样？来，我躺你们边上。你起来，躺到下午5点半，下班了。就这样的人家才能培养出了不起的人才来。我就反恐训练培养出来的。好啊，怎么好了？到现在于老师德才兼备，你瞧我还都行。在中国相声界，于老师这份儿的。您又是过奖了，您一个是艺术最高超啊，一个就是生活条件最好。家里倒是还行。你老客气呀，不是客气，确实他是我们这行最有钱的人了。你看越说越过分。哎呀，这有钱不丢人呐，自个儿的心血，工作努力挣的钱很棒。是，这倒不丢人。他哪儿都有房产地业的，买过几套房。他在国外他还买房子，有的时候去玩去，去度假去。对，哟，这儿住腻了啊，住腻了，出去玩耍一下吧。上外边转一转啊，买张机票啊，奔津巴布韦了。我挑这么便宜地方，哎，到津巴布韦一下飞机，我说这儿先得做核酸，那儿也得做核酸。哎，拿着摁着于老师的鼻子眼儿啊，哎，这拿的怎么像皮揣子呀？你这揣完了啊，还是皮揣子吗？不是，测完了啊，测完了。但是那个于先生得跟您说一声啊，怎么样？那个这些日子国家征地，您那房子给推了，没了，改街心花园了。那你让我做什么核酸呢？你这个啊，于老师说那不要紧的，改签。哦，又走了，改签奔索马里，又奔索马里。索马里，哎，哪儿都防人家啊。飞索马里一下飞机，人家于老师哎，核酸啊，肯定的，这是核酸哦，哎，这白刀子进去，红刀子出来的法儿，这就，哎，行了，甩着这上面的血，没问题啊。但是跟您说一声，您的房子是在索马里这儿，那是，被那海盗占用。征了，在您那儿呢，您那房子那儿他们堆了点炸药。嗨，那我住哪儿？他们昨儿抽烟点着了。您那块夷为平地，已经成了花园了。得又没了，我这老改花园合着。于老师乐了，不叫事，改签，又走了，奔阿富汗。我离开这些危险的地方行不行啊？到阿富汗一下飞机来，我都习惯了。哎呀，核酸。做吧，机场人乐坏了。于老师，我们这不是，你这终于不做了，我们是长镜。哎，换个地方。听着就那么解气。那是，来把于老师转过来还有一个胃镜，我都没听说过，拿一个东西做呀？做完了于老师，您的身体非常健康。我没问你身体我上这儿住来了。我们机场有车专门送您您在这儿的房子在哪儿于老师想起来，我这儿没房我就是做核酸来了，合着我做4回核酸，1回肠镜，我这受得了受不了？哎呀，没白来没白来。你看过瘾吗？高兴就回来了事儿不大，事儿不小。还不大呢。这个事情说明一个问题，什么问题？说明人家有钱。
您是打哪儿看出来我有钱就这几番儿连肠镜再核酸，说实在的，啊？一般人谁做得起啊？这钱花的都冤。啊！但是对人来说不叫事儿，这就是大户人家。这我都没听说过，这叫大户人家我告诉你，您是不了解于老师。啊？哎，于老师跟嫂夫人就这两个家庭，真正的体现了那4个字儿叫门当户对。那就是我媳妇儿家境也不错呀。哎呦，那个，咱这么说啊，啊，比您家还有钱。哦，他们家还富裕哎，嫂夫人家里那是真有钱，是吗？尤其是他父母，就是您的岳父岳母吧，啊，老头老太太。几乎垄断了好多挣钱的行业。哎呦，这都垄断呐！真的啊，早晨4点，他岳父的公司就把门打开了，干嘛呀？开始经商了。这么早就做买卖呀？不勤奋怎么能发财呢？这要说也是。早晨4点，岳父的公司的门打开，哦，热气腾腾拎出来，开始卖钱。什么买卖呀？茶鸡蛋。那能卖多少钱呢？这个5点啊，岳母的公司开门了，这回是豆汁儿。这几分钱一碗哎呀，打这陆陆续续的啊，陆陆续续的。哎呦，什么叫烧饼啊，油条啊，啊，哎呀，画糖画儿、吹糖人儿啊，捏面人儿啊，全是小买卖啊。别看买卖小，它垄断行业，那不够起照的钱都，不挣钱能住那么好的房子吗？怎么买房了？买房，他岳父岳母盖那个房还了得？他们自己盖房啊？在黄崖关长城，怎么那么远？都盘山那边了都。到天津找这地儿啊，天津到了蓟县还得往北去25公里，进深山老林，黄崖关长城在那儿盖的4合院，真能糟践东西，我跟您说。 7进的院子。嗨，怎么叫7进4合院讲的进，1进是1个院啊，2进是2个院，7进是7个院，是这么拎的？后边带着花园、金鱼池。哦，那是讲究。列位，这是一般人住得了的吗？是这么大房子，他岳父岳母还不满意了。怎么？这什么时候津巴布韦、阿富汗、索马里买套房就好了？行了，都炸平了。列位，黄崖关长城边上啊，7进的4合院，老两口子不容易。那得卖多少茶鸡蛋啊？每天夜里12点收摊儿啊，茶鸡蛋拎进来，豆汁儿弄进来，各种小吃都收进来之后，忙完了1点半。哎呀，老两口子1点半开始往黄崖关这儿赶。回去住去啊？也会不在外边不，必须自己家里边。哦，哎，到家洗把脸，赶紧往回又翻，因为4点茶鸡蛋就得出摊了。你这老两口时间观念真严格。那错不了啊！成功的企业家都是这样的。是啊，这老两口子3个女儿，哪儿有功夫要孩子呀？这个净在道上折腾了吗？这不是？机会是留给有准备的人那是留给我徒弟的，啊！太棒了，是吗？生仨女儿，哦，真真连连爱爱。哎，还都是菩萨显化的。您这个媳妇儿行3，就是最小的那闺女前面还有2个女儿，啊。那俩闺女都结婚了，哦，大姐二姐都结婚了，嫁人了，一直到这3闺女认识于老师。就是我呀。哎呦，后来说交往这么长时间了，上家看看我父母吧。这也是应该呀。于老师跟这嫂夫人啊，那会儿还没结婚呢，是啊，对象嘛。俩人高兴啊，准备着干粮，准备水，哎，拄着棍儿，俩人就奔黄崖关长城了。哎，我们按野营那么去的。一到家一瞧，嚯，屋里边摆一大圆桌，是岳父岳母做好了，大姐大姐夫，二姐二姐夫，嘿，等着我。桌上珍馐美味呀，都有什么呀？茶鸡蛋呢，豆汁儿啊。这今儿不出摊儿都得卖我。老太太看见姑爷高兴啊，那是美啊吃一个啊，反正就茶鸡蛋呗。再给你包一个啊，成对儿的，真好。哟，这个好，怎么好啊？这个有毛。哎嗨，这毛鸡蛋就甭吃了。高兴坐在那儿啊，坐着坐着，岳母站起来了。怎么？他大姐夫跟我出来一趟，叫大姑爷跟他走，这是他们家的门风。干嘛去？接长不短的，岳母要跟女婿聊一聊天儿。聊天什么目的？哎，谈谈家常，看看你对我闺女怎么样。
就是了解一下情况，娘俩出来奔后花园金鱼池，在这闲逛哎，围着金鱼池聊天转悠。最近怎么样啊？两口子抬杠了吗？拌嘴没有？说着说着，老太太脚底一滑，怎么？呲溜扑通，这是掉金鱼池里边了。怎么这么不小心这大姐夫把这外衣咵一甩啊？钻进去，给老太太拖上来了。还会水岳母高兴啊！好儿子，美了，不白疼。那确实。我给你买一辆夏利汽车。你瞧，这费这么大劲买辆夏利汽车，你们别乐啊，那是80年代呀。哦，现在来这车不叫事，80年代来辆夏利还了得？那时候还没有私家车呢。对呀，是，给买一辆，高兴，不错。回屋吧。老太太乐，你们看我一身水，你一身的水可呀，不是吗？我没留神。没呀，嘿，哎就呀，别这儿脱了。哦，哎呀，还有人呐！废话上屋脱完出来啊，换好了。哎啊，二姐夫，来老太太不闲着，啊，带着这个二女婿哦上院里围着金鱼池。也不长记性。最近怎么样啊？日子好不好？哎，呲溜，懂？肯定的。老太太掉水里了。哦，二姑爷连外套都没脱，怎么样呢？钻下水去给老太太拖上来。这急茬儿的老太太感动了，是吧？好儿子，嗯，外套都没脱，对了，真好，就你，给你买一辆桑塔纳。呵，这比夏利又强多了。高兴，搀着回来，哎，一进门乐了，你猜怎么着啊？怎么样啊我又掉水里了，哎呀，嗨，我说没留行了神啊，你要脱了就再出来也成。啊！上屋里换完衣服啊，干干净净的。谦儿啊，快来，这回到我了过来咱们后花园啊，肯定是。逛逛金鱼池。哎，来了金鱼池边上啊，没等说话呢啊，老太太咚掉下去了。哎，不是掉下去，他就扎下去了自个儿。于谦儿站这儿傻了，怎么样？我不会游泳。嗨，老太太蹲，沉了，一条生命在眼前消失了，死了，多可怜！岳父也很难过，是吧？岳父给他买了一辆大奔。我无意当中把老头的心愿完成了。到后来俩人结婚之后，还结婚了呢。那错不了。嗯，嫂子说了，于谦儿怎么样？咱俩人要学会游泳。对，谨防别人害咱们。游泳太关键了。那确实是。呵，两口子一下功夫，这事儿成了。就学游泳啊？嫂子游泳游多好，他下功夫了。后来成专业游泳的了。怎么叫专业呢？他是国家跳河队的啊，跳河队的，叫什么？跳水队的，国家跳水队的。对，还出国比赛，有。哎，参加过那个铁娘们3项运动。什么名儿这是？怎么了？哪儿有这比赛？都有这个什么？那叫铁人3项赛。那是男运动员啊，女运动员就叫铁娘们儿啊。反正很好，很好。话哎，谦儿游泳游的也好，我也练过呀。第一姿势好，标准不是我不懂，因为我不会啊。什么仰泳啊，什么啊，什么这各式各样的那个在水里边。我这姿势是不错，就是水里的玩意儿啊！我这个不是那个怎么？你不用这么比划，这王八精您比划的这是啊，显年轻啊？哪儿显年轻啊？显长寿这个。哦，那行，就是第一是姿势很全面啊，就说就行了。哎，第二来说就是速度快。还快！哎呀，他游泳游的太快了，怎么快？裤衩都追不上。那就是没穿。人在前面游，裤衩后边追他啊！等等我！哦，挤得裤衩都说话了。反正我们只要是一出去演出啊，你不管是大连呐、什么青岛啊，海边城市，我一般都是于老师怎么样？游一圈，我们看看吧。干嘛还看我游泳啊？欣赏。哦，就那么好。我是真爱看他游泳。嘿，一到这会儿他就来劲儿了。我呢？求我是不是啊？还拿糖。哎，来劲儿了。求您啊！那年就是在青岛嘛。我说谦儿哥您看，就这大太阳，喝凉啤酒多美啊！吃小海鲜，太好了。您得游一圈，让我们欣赏欣赏啊。又想看。哎，我们伺候着吧。这还怎么伺候？一帮人奔海边啊，哎，给准备太阳椅。大躺椅、毛巾、
啊，凉啤酒、嘿，烟卷儿、哎呦，打火机啊小吃还吃，都准备好了啊！大哥，嗯，请，让我游，还得伺候着呀。真成吗？大哥，请，嗯，他也高兴，是吧？有给你们看。好现在先更衣，啊，换我衣服是必要的。这什么玩意儿？摘帽子。我戴一什么帽子这么大作劲呢？这个这怎么个意思？貂皮帽子。大夏天我上海里游戏，我戴一貂皮帽子，谁告诉你是夏天了？不是冬天呐。夏天冬天你让我上里边游泳，夏天有的是人，干嘛看你啊？也是啊，人家讲理啊，对不对？这么冬天我就游泳。对，就显摆嘛。哦，哎，摘着帽子，大墨镜，嗯，口罩，围脖，嘿哈的戴，多长围脖啊？大衣，啊，这是棉坎肩儿，太全了。西装，我知道游泳，我少穿点不行吗？领带，啊，衬衣，全脱了。嗯，背心。哎呀，哎哎，你先等一会儿，少来这套啊！你给我解释清楚了，这是什么呀？这个贝贝家穿的还真全。这个人心很脏，你知道吗？你先说清楚了就成。大皮靴，哦，裤子，啊，绒裤，哎呀，秋裤，全穿着。毛裤，毛裤穿秋裤里头啊，扎得很不扎得很这玩意儿？哎，你等会儿，你等会儿，这么看出来了，这是袜子是吗？对，哎，袜子要这么脱，这就不是贝贝家，知道吗？不像话，您这个从上到下呀，衣服脱了没了，啊就剩个游泳裤了。那就游泳啊我们这一大帮人啊，看，啊，就剩游泳裤。是各位，怎么样？哎，这干嘛？这样就不合适了，多新鲜呢！对不对？是，您得对穿上啊，就为亮个相。大哥，请坐。哎，行，赶紧坐那儿吧，哎，躺椅这儿。不游啊，哎，那个，先给我点根烟，全毛病，咱得伺候着。得点烟啊。大哥，嗯，这儿接过来，还得给点上。于老师叼着烟，寒劲儿上来了。呀，你抽完再脱好不好啊？冻死这孙子！你哎呀，这海边的风凉啊！早知道吃了，这多大瘾呢？这个肚子里有点火星子，暖和。好，卖火柴的小女孩了，哎，那是什么小吃啊？还有心这看小吃呢？大哥，啊，青萝卜，大冬天的冬天青萝卜才好呢。哦，于老师拿过来，好家伙，那盘儿胡萝卜，胡萝卜，白萝卜，咔嚓咔嚓咔哎呀嚓咔嚓，变萝卜，咔嚓咔嚓咔嚓，拿我当兔子了。四盘萝卜，每盘2斤半。我大冬天坐这儿吃10斤萝卜，我这儿那是什么东西啊？你看跟大哥回什么呀？干炒黄豆，拿过来，拿过来。就等这个呢好，这一大塑料盆啊！ ，40斤干炒黄豆。干嘛准备那么多呀？哎，于老师，爱吃，全吃，一个豆都没剩。就喜欢吃这个， 40斤干炒黄豆，是各位，40 40斤，怎么样？一般的牲口吃不了废话，谁都吃不了。啊。那凉啤酒给我，
瞧瞧，打两回脚，叫渴。接过来，哎呀，这大嗝，喝了半箱凉啤酒。好家伙，你想干炒黄豆它叫渴呀？那就是叫水啊。啊，嗯，我说大哥，差不多天快黑了，好，这折腾一天。还有不有了？对呀，再给我点根烟。这事儿还得点。这接过烟来，你不如先下水，你这走吧。这就哎，马上啊啊，，赶紧两口，是走啊！走吧。行了，因为这，好家伙，这全脱了踩烟头啊！光脚踩烟头疼啊！废话，它烫啊！哦，啊改天再游吧。啊弄死你信吗？啊，啊！折腾我们一天了，不客气了，下去。赶紧吧。这一说下去，于老师赶紧奔海边就去了。哎，行了，不用学这姿势。到水里边，咱佩服人家了。怎么了？哎呀，游的这好啊！漂亮啊！各种姿势，一会儿这样的，啊，一会儿这样的，各式这各样，王八跳舞呢，跟这海里。发自肺腑的佩服，啊，好，真棒。嗯但是呢，各位，嗯，刚才可是吃了东西了还没少吃呢。 ，10斤萝卜，40斤干炒黄豆，半箱啤酒。半箱凉啤酒，哦，抽烟要喝一肚子风，嗯到水里边一折腾，水里它暖和呀，嗯肚子就胀，嗯，就有气儿。是您各位都是有生活常识的，这个也没有什么不能说的。眼睁肚子确实胀，那怎么办呢？这会儿就看它水面不动了，不动了。肚子难受就趴在水面上，这哦真棒！你要我在水面那么趴着，我得淹死。这叫飘着呀，人家没整个人放平在水面飘着，不沉飘着飘着就漏气了，啊一漏气呢，人就往前窜一块儿，啊一漏气人就往前走。哦，哎，反正有时快，有时慢。哎呵，有大有小吗？那是啊，到最后来一特别大的，哦，吓我一跳。啊，这么近的海边还有鲸鱼啊！什么鲸鱼？他看《动物世界》不那不呲一下子吗？那是一个东西吗？那个再看着一会儿，叮当，哇，水都起来了。啊，水一落下来，你看这水面上啊小螃蟹儿、小虾米、小鱼儿、小黄豆，什么？有没嚼碎的？可能好，这太恶心了！您叮当稀里哗啦，叮当噼里啪啦，噼里啪啦，噼里啪啦。啊，谦儿哥，您快上来吧！怎么了？水开了。去你！这是我小儿子啊，长个儿了吧？来，这是他小伙伴啊。多好玩！行了，回去吧啊，咱不跟你们聊天啊。跑吧，去吧。他说他要跑一跑啊。好，俩人迷路了啊。下去吧，没下班呢。真要跑一跑啊！哎，跟你侯叔，你们哥仨快下去吧。嗨，真拉平儿。拉平了啊。这个，这一晃啊，啊孩子们都长大可不是吗？了啊，我们这都这岁数了，两鬓斑白，一点都不假。还真白了。刚才到后台跟孩子们聊天的，一问这岁数，哎呦，我还以为他们来的时候那个岁数。嗨，你包括高峰来的时候，还是小小子呢。那时候也是年轻。你看现在跟中年妇女似的啊。谁呀？高老师。老高哎，高老师在吗？来，快来！哎，对，罢了，哎呦，他叫高峰，哎，朋友们好。我的师弟，对，我们仨是一辈儿的。哎，我师傅是侯耀文先生，没错，谦儿的师傅是石富宽先生，是，老高是范老师的徒弟，范老师的范岛爱。哎，哦这还没记住呢。我是叫什么范振钰先生。哦，范山玉先生，山芋干什么呀？范振玉，哎，翻译过来是范岛爱。哎，不用，没有翻译啊，没有翻译是范岛爱。啊，去，他就一个名字。范岛爱，对，我还给他递这个范振钰先生。哎，相声老前辈。哎，泰斗，三位先生都去世了。多遗憾呢。没有，我师傅活着呢啊！好家伙，说死了，让您给，还是您反应快，我还快呢。谁的师傅谁惦记。你这话有点过分了。怎么了？你哪么6·1再说呢？是不是？就半个多月呀？啊，不少喽。什么不少？你别许给他，回来他讹你。
真是我可不负责任啊。很开心，当然了，哥仨在一块儿也那么些年了，真是。多谢他们哥俩帮衬我。哎呦，您客气，真的啊，净跟着我吃亏受累了。应该啊，挺好。后来那个索马里的房子我送你的，好，不够车钱。改花园了。他那套就在那儿给炸了。哦，那么回事。挺好，老高啊，哎，属于你的时候到了。哟，我要展示什么呀？给大家唱一段吧。哦，嘿，很谢谢朋友们啊。这比较难得啊，高老师这个嗓子非常的冲啊，我最近正练呢，在我们后台嗓子是最好的了，德云第一嗓嘛。那说不了。刚才我听他后台练嗓子，是唱了一段现代京剧，有您听见了？要学那泰山顶上一青松，这是我代表作。哎呀，振聋发聩呀，响彻云霄，真棒啊，是吧？您能不能唱一句让我们尝尝？哟呵，您的意思现在我就展示展示？要学那泰山顶上一青松，就来这一句吧。我这就开始唱了。您等一会儿啊，我想帮衬一下您。怎么您打架我？别，我唱前半了。哦，要学那泰山顶上，您接着一轻松，高腔是我的，好不好？这难度更大了。好啊，升低了这东西啊。好，于老师一会儿您给说说。这不敢当，我都没听过您唱。哎，您客气。是个调门啊，高一点啊。要等等，这人哪儿都好，就不听劝。我怎么了？让您起高点。哦，您这唱不痛快，这不低，不行，高点。要再高点。要你不舍得唱是怎么着？高老师，我这儿得拦你，我让他高点。我听见了，但是我跟您说，这就不低了。哦，这还低，一会儿到您这儿，您得是翻上8度唱，没告诉您高腔在您那儿呢，您翻上去唱，那才最高呢。跟你有关系吗？他唱前头，我接后头，这里没有于谦什么事儿。我是唱不上去，对不对？今天这德云社25周年的日子，咱们今天我让你啊，小刀拉屁股，怎么讲？开眼儿。就我怎么就碰不上好人？你这个，你下刀的时候看看是不是游泳裤衩？那嗨，我顾不了那么多了。要再高点，要再长一调，再来来，要，嘿，谁踩你了似的？来不了，太差不多啊，尽你所能。要可以了，保持住。学那泰山顶上，哎，来吧。哦，注意啊，我听着呢。一经所谢谢。谁跟你握手了？要脸不要脸，还跟人握手呢？唱成这样，这人不你先伸的手吗？我先伸的手是让你停了，别这煽动群众了。为什么不唱多好啊？哪儿好什么？我听见什么了就唱多好啊！我让你听完给说说，你不听你。我说什么呀？您这都是这都是大便干燥的腔儿，您这个就这路词汇，你看看什么呀？我都没听见都，咱白唱了，人家没听见什么？他没听见啊？他没听见，哎呀，耳朵都聋了。你看看震耳欲聋嘛，是不是？咱们再来一个吧。哎，太好了，好不好？哎，咱们再来一个，来一个穿林海，跨雪原，气冲霄汉。我喜欢这个。穿哎，好，林海，跨雪原，气冲。还有口技，来，小汉，这回注意啊！我这一直听着呢。小汉呐，谢谢各位友友们。高老师，咱们再唱一段吧。我还上瘾了，我特别愿意跟您一块儿唱。我也这样想的。好的啊，这破玩意儿还上瘾呢。你看后什么都没有啊。嚯，已经开始了。来吧。哎，走，什么戏？您这是？你早点问，我忘了。那你再唱一个。我给你编一个吧。哎，玉井传四郎好，我迈步出涧。出监是我的啊。好的，注意啊！来了。这回彻底不出声了。哎呀，哟呵，好写，好，哎呀，哎呀，还山空呢，还山空呢，指这个了。怎么样？又来了。你看，这就是朋友们都鼓掌了，你也很喜欢，行，不错不错，是不是？艺术啊！哎，这绝对这么评吧，啊！怎么评？这儿要搁一馒头，狗都能唱。
哎，等我拿馒头去啊！回来！你这搁言搁语这劲儿大了，我废话，你这叫轻视艺术，哪儿有艺术？哪儿这就叫艺术？我告诉你，谁都能唱，谁都能，咱甭说别人，你能来得了吗？谁都能唱，我凭什么来不了？啊，太好了！各位欢迎，让他来这个。你站这儿，你站这儿就哆嗦，哆嗦吗？我有什么可哆嗦的呀？这就叫抬杠，你知道吗？你说我高了，我上不去，你这不出声，谁来不了啊？准备好了没？人问你呢啊，您这玩意儿还用准备啊？听这路是一个调门儿吧？你吃了沙崩子了？没有，他吃了黄豆了，没听说过。吃萝卜了吧？来吧，行吗？再高一点我尽你所能吧。你这学我，你好不了。听着吧，来了啊！准备，一见公之到领间，不由得本宫喜心间，站立宫门。Please, it's your turn. 动作二位，什么东边人转？二转干嘛呀？不是来呀！谁的割馒头狗都能来，你来呀！这卷毛的狗，不是，他说卷毛的馒头，没听说过。卷毛的馒头，不是你们那意思，以为我真唱不上去呢是吗？怎么样？我就是真唱不上去。谁都能来吗？来不了了。废话啊！你们这叫缺德，哪点缺德了？废话，这本身这段调门就高，低的时候还往这么高了唱，那这高的地方谁都唱不上去。我可以试试。你家人有好啊，你是你上前面，我给你接。好，我起调门是吧？高点，高点。好嘞，听着吧。一见公主到领间，不由得本宫喜心间，站立宫门。真好，嗨，你捧我干嘛呀你？太高了！你以前是不是在宫里上班的？不用废话，接我这个。来，站立宫门，叫小凡。上去。谢谢，哎呦，送花来了，往前走两步。多好啊！这儿写着了啊，公主德云社25周年生日快乐啊！哎呦嘿，真好。没想大操大办。今年德云社都25年了，多快！小小的德云社，大大的老百姓。没您各位支持，我们到不了今天。没错，就是一帮普通说相声的，凭能力吃饭。您各位多支持，多捧。发自肺腑的谢谢。谢谢各位，谢谢。等着30年的时候，咱们大操大办一回，来点热闹。好啊，好不好？好啊。对，那年跟嫂夫人也是金婚了。谁跟谁金婚了？整头都欠，不重要。好家伙，不重要。今天来演出的是德云社的部分演员啊，把他们叫出来，咱们一块儿聊聊啊。好，见个面啊。咱们依次介绍。从那边开始啊。这头一位，高峰高老板。这是我的爱徒栾云平啊。这是跟着于老师一块倒门过来的冯兆阳啊。旁边是我的儿徒啊，烧饼。我徒弟啊，曹鹤阳。这是我们9队的队长，我徒弟张九龄。大高个儿也是我徒弟，也是我外甥王九龙。这是我们这2位特别好的演员啊，这个在天津学艺成长啊，刚来德云社时间并不长，但是水平非常的高。你们多给耳朵，多给时间，假以时日必成大器。我介绍你们记名字啊，这个儿不大的这叫王善勇，这叫高玉凯。
主持人是我师弟侯宝林先生的长子长孙少侯爷侯震。烧饼啊，你有没有准备什么小节目啊？我没什么太大的兴趣。哦，对。爱听烧饼哈。谁说烧饼有毛病啊？啊，行了，啊，擦皮鞋呀、啊，来吧，给大伙儿擦个皮鞋吧。这也就将近3000人，擦一会儿就得啊，来啊！要不提都忘了，好像。我们坐在马路上，马路上，我的生意将开张。我们坐在马路上，马路上，我的生意将开张。不论你是男，不论是女，不论你是老头和少女，这个大家都来擦皮鞋，擦皮鞋，你说亮不亮？不亮。这是什么玩意儿？这是啊！还有人要演没有啊？没有了。啊，栾副总要演一个啊！哈哈哈哈！啊，这个栾云平其实很……哎呦，坏了坏了！这不演了不演了，快起来吧！啊，这碰瓷儿还是不错的啊！来，都往前站，都往前站啊！这个给大伙儿唱一个《大西厢》吧，好吗？次日清晨，辞别老高明啊！普救寺僧人都来送行啊！走过3里桃花店啊！越过5里杏花营啊！桃花店前出美酒啊！杏花坡前女儿花容啊！花美酒美，留也留不住啊！十里亭坐定了崔莺莺啊！好难唱的，这叫西厢记呀！愿诸位阖家欢乐，福寿康宁啊！今晚的演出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